星期八，星期八，星期八。嗯，来滑冰，我发现啊，来滑冰真的像健身了一样，因为它滑不是这样滑，的，没健身一样，现在拉一下，滑一次冰就相当于健了半岁的身。 这是，应该戴个墨镜来的。好、哦，来玩的朋友一定要记得戴墨镜啊，这个阳光太刺眼。了。五点关门，还可以看看落日。日落，落日,日落。 到这个矮的冰车的诀窍，你只要躺下，像开车一样，然后你这样拿，躺得越往后，你的速度就越快，然后这样往下面，你现在往后面拉，这样很快。然后你要想要甩漂移的话啊，你想要你的速度加起来以后，你想要往右边，往左边甩漂移。 那你的右手就往后面这样放放开，你要往右边甩呢，你的左手就往左边这样，原地漂移。滚、嗯！ 我要找一个实力综合一点的，太快了也不好。兄弟 <laughs>，<noise> 我们俩比赛。他拒绝我。算了算了，人家、啊、爸爸在后，人家爸爸在后面跟着呢。 我也不会，我也是第一天嘛。要不要？我不会啊。那、啊啊、好吧，他根本不会，我也不会。小朋友都不愿意跟我玩。 找个落单的弟弟，咋就这么难呢？没有人跟我比赛，我不玩了。最后，就是建议大家周末千万能不来就尽量别来了，来来了因为人太多了，是大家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，对，出去游玩一定要做好防护措施。拜拜，我再去跑两圈，我也溜了，再见。嗨，驾驶，自动驾驶模式。